是另外这个事情呢，坦白讲，最近也蛮大条，到底能不能够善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到底是谁在挑衅啊？哦，现在中国呢借着快艇这个翻覆事件呢，对台湾步步进逼哦。现在共机又越界，而且多严重呢？据说在1分钟不是接近金门，是到达台湾本岛，到达我们的领空哈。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哦，中国的3无快艇的这个船员呢，回去之后声称，我们当时停下受检呐，我们停下来之后居然被撞翻。后来呢，我们金门地检的这个调查报告出炉之后呢，这个《镜周刊》就大爆料，根本就不是。为什么呢？因为呢，中国快艇的双舷外径明显诱偏，而且呢，还有一个关键证物，就是船舱内的超车杆，当时是前推，到底是什么意思？是你是最高速前进嘛？然后呢，因为它是这个在前进的时候呢，它是绕圈行驶哦，是要躲避追查。那你在绕圈的时候，它本来希望呢造成一个涌哦，就是这个水会浮起来嘛哈，造成海巡登检困难。谁知道你速度这么快，那当然很容易就翻覆了哦。那这个可是现在呢，中国就把这个事情呢拿来大做文章哦。原本呢是犯错在先的中国，现在呢到底利用这个事情怎么做文章呢？前海军舰长吕礼诗是爆料了啊，说除了海警之外，现在中国农村农业部、交通运输部这些单位的船只都已经在金厦海域常态化的巡航执法哦。而且呢，这个情况相当于什么？相当于中国国务院呢这个系统总动员下令了。那台湾方面的这个应对处理，因为这样子可能会很棘手哦。那目前两岸的海上勤务单位呢，确实实力也差距很悬殊。那我们该怎么办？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更说，共机呢这几天呢这个拼命的这个越线，而且呢甚至距离我们的淡水海口只有23海里。23海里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这个军机再飞1分钟就会到达我们台湾的领空，真的非常的近哦。那就在这个时候呢，我们面对中国的这个阿爸跟蛮横哦，可是我们看到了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哦，这个半年前才到中国，现在又去中国跟这个宋涛在上海的和平饭店会面了。结果呢，宋涛当面给他洗脸，说呢这个民进党当局粗暴对待中国渔民，还说呢这个台湾草菅人命、冷漠无情哦。结果夏立言还附和他，夏立言还说呢，我们一定会敦促监督民进党政府妥善的处理这件事啊。马英九更说呢，你看碰到这么大的事情，台湾政府呢跟对岸沟通都没有动作。那我们开了几次会是在开什么？然后呢，国台办的这个发言人呢，还这个讲说，管碧玲把这个处理恶性撞船事件当成个人的政治表演，冷血为人不耻。所以呢，严正要求台方尽快公布事实真相，否则一切后果要由台湾方面来负责承担。那到底你要采取什么措施呢？那结果呢？这个时候国民党的立委针对国台办发言，我看陈玉珍怎么讲。都怪蔡政府没有累积善意哦，所以请教学委啦你怎么看哦？这个国内这个一堆人去跟这个中国唱和啦可是我们现在不可否认的是，你们如果是要帮台湾解决问题就算了，但问题不是啊，中国的这个船只来的越来越多，中国的共机飞得越来越近，那你怎么看这样的状况？我一直强调说今年在520的就职之前，因为赖清德打破了以前就是那个什么。政党轮替的那个惯例嘛，对不对？对。你今天民进党已经执政了8年之后，你赖清德要当选，接下来搞不好4年或8年不一定。那你总共老共看在眼里，那么当你们足臭的嘛，对不对？那问题是你扯蒙扯问题是这是台湾老百姓的选择啊，对。那你今天我常常讲说520总统就职之前，跟今年年底以前，就是美国大选以前，有没有？中国大陆不要忘记了，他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内政跟经济问题啊。所以他希望找到一个出口，能够转移这些目标嘛。那这个出口在哪里？他总不会去找老美啊，对不对？你找越南、找菲律宾，那都不好嘛。那没有民族意识的情怀，对不对？所以他最好的方法就是挑衅你台湾。那我是觉得说现在金门那个金厦这一起那个帆船意外，对不对这个事件不要说意外了，事件我是觉得说双方应该要克制，怎么样克制？据理力争，让事实说话。我是觉得这个时候不要太多政治语言啦。对不对？像马英九今天讲这个，我不意外啦，对不对？反正伊今嘛伊想要讲啥就讲啥嘛，对不对？伊都规个甲台湾他袂去就上好啦，对不对？那我是觉得说。现在不需要太多政治语言啦。你讲了这些政治语言之后，你不是在升高、唱和对方，让对岸升高那个政治冲突对立吗？所以这个时候政治语言不要讲。我只要劝告这些人包括什么马英九、夏立言陈玉珍人讲手骨屈来不屈外啦。而且现在我们没有叫你说
我们要硬凹干什么？对，现在就讲很简单的，叫做事实说话哈。没错。像现在最新的那个调查有没有？那个周刊就披露嘛，对不对？他现在看到的是说什么双旋外机有没有？为什么你装一个双旋外机哈？这个明显右偏是干嘛？就让你船急速右转嘛，而且你那个超车杆是推到底哦。就是你全速前进嘛，那表示你这个事情发生的意外过程之中，是你确实是高速前进的，而且说实在，那艘船改过马达，我第一天就讲了，改过马达，马力增加，而且旁边还有2个那个什么，就是拖网机啊，黑白创啥？拖渔网嘛，就是去偷人，搞不好是偷人家渔获也不一定嘛，所以你说这个事情的话，现在事实到底是怎样？不要去模糊这些焦点了哈。好，那接下来我就讲说哈。其实这几天老共动作不断，包括2月29号晚上，对不对？昨天晚上，长征3号乙搭载一个高分15号的卫星，有嘛？它就越过你台湾上空嘛，对不对？我就跟你讲嘛，已经是搞爽的哈。可是现在呢，老共确实有那个实力，我们也没有办法去阻挠了哈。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不要去增加政治对立。我们这个就是用一些方式。我们那一派人煽风点火，搞什么？而且你看28号上午，共机有12架渔业海峡中线，对不对？最近就距离基隆43海里。为什么43海里？他讲那个李理事讲说，20海，那个什么张延廷讲说只有距淡水23海里，因为基隆还比较远嘛。所以你要飞到基隆这边来的话，是不是离淡水更近？对不对？所以这23海里的话，公斤讲，它目的就要干什么？它就预警时间、空间你会被极度压缩。以后这个共机过来的时候，到加行，你到底你不要他处理应对。那我那天也讲过，我们现在国防部就是用飞弹追歼嘛，对不对？你如果机头转过来往台北这个方向飞的话，对，那它就一定要击落啦。我几分钟了，应变只有1分钟呢，对不对？所以他现在就给你，刚切香肠，我就给你门口靠，升来升去，飞来飞去，你帮他处理，我都唔知呀啦，对不对？那其实我是常常讲说，这个其实老共最近一直在秀muscle，在告诉你说，奇怪，最近老共的一些武器都全部都搬出来了哈。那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天鹰无人机啦哈。那天鹰无人机，我公斤讲，这个天鹰无人机。大家都觉得说某些美对不对？可是它是一个大型多功能中高空长航时的一个无人机啦哈。而且你知道吗？这个是碳纤核复合材料，所以这个整架飞机的重量很轻，你知道吗？它很轻的告诉你说，我今天载重量起飞重量是最高到1500公斤哦。而且它上面有所谓的光电、雷达、电子侦收。还有电子对抗的设备，那你带有什么武器？现在目前是没有公告，是不明了哈。可是表示说他在无人机的这个领域上的话，它是确实有一些长足进步，而且它有隐形功能，对不对？还有隐形功能，对，它可以进行渗透跟侦查了哈。好，先来看到的是金门的快艇翻覆事件呢，被中国拿来借题发挥，所以最近呢，共机这个越过海峡中线的次数不但越来越多，而且呢，中国的各式船只呢，也不断的闯入以前中国船只绝对不会进入的禁制水域哦。可是呢，中国的这些动作呢，现在国际社会也关注到了，所以呢，反而刺激了欧洲议会为台湾做出了一个史无前例的宣示吗？而且习近平如果想要借由这个事件呢，来转移国内经济疲弱不振的焦点，那恐怕是痴心妄想。因为呢，现在中国的问题已经大到根本无法转移焦点了。马敏宽，我们来说金门冲撞事件的谈判，今天进入第10轮。佑琪，我跟你说，双方都铁青着脸。那个记者出来好些人说。是真的没得谈的吗？然后两边都铁青的脸出来之后，几乎是没得谈。但我们可以来发现几件事情第一个，现在中方是借机要把事情给搞大那么中方的一个代表呢，特别呢还去甩开媒体直接开车逛大街，这个叫面授机宜但现在很多的一个专家在看这件事情是越看越不对呀。为什么呢？第一个，中国这次是借机侵蚀台湾的合法管辖权。再跟各位说明一次，它是3-5的整个快艇，没错，冲入了我们的禁止水域跟限制水域之后，我们的海巡去追它。但现在呢，很多的专家说，我们会不会沿路跟他谈判的过程当中，中方在不发一弹的情况之下，就可以压迫台湾让步？
这个是很可怕的计谋哦。先跟各位谈哦，这个是非常可怕的一个计谋哦。而且现在很多事情是直接亲门打吼。没错。发生什么事呢？这个叫做科研船哦。科研船是很恐怖的哦。科研船它走过去的一个地方，因为它有研究的一个功能，所以你水底下的水文、海面上所有的通讯等等的，它可以去收集很多的一个资料。那这次呢，在金门冲撞之前呢，去年从9月开始，陆陆续续就有很多的一个科研船过来，结果这么一算，又起5个月来。5个月来，总共有9次的科研船在台湾附近都在行动当中。但最近呢，让国人最看不懂的一个地方是，我们在做我们的合法管辖权，对不对？居然我们台湾有很多的人在里应外合。我们先来看哦，第一个，现在很多人都已经在说，特别是在蓝营这一块哦，千错万错都是台湾的错。例如说，我们来看马英九。马英九他当然他的历史的一个定位就是马习会嘛，对不对？所以呢，他一直每次只要台湾有一个大场面，他一定要去抢得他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媒体权、话语权等等的。那这次马英九就说了哦，应该要跟对岸沟通嘛。那为什么现在都没有动作呢？这个是不可思议的。各位有没有沟通？我刚跟各位说，开头就跟各位说，现在进入第10轮的谈判了。对呀，这第10轮的谈判一直谈判的过程当中，因为双方没有交集嘛。那对我问各位一件事情哦。当对方狮子大开口的时候，他们又要忍，又要还船，又要取得所谓的一个赔偿。你是三无渔船的，你当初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形冲进来的？我就问各位这件事情嘛，为什么专家会这么的紧张？说这些中国趁机侵蚀台湾的合法管辖权，结果马英九前总统居然说没有动作，不可思议。各位，这句话是不合逻辑的，没错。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个，陈雪生。特别跟整个海巡一直说，海巡这时要忍耐嘛，戒备就好嘛，千万不要挑衅啊！跟对方道歉有什么关系？跟对方道歉，什么叫合法管辖权？你是三无渔船你到底是走私还是干了什么事情？还要跟对方道歉有什么关系？不要为了点小事伤害两岸感情。在情理法的一个部分，再跟各位谈论一次哈。其实，在整个国防，在整个法律这一块，寸步不让。你只要站得住脚，这个绝对是寸步不让的。我们说好，马英九有马英九的说法，陈雪生有陈雪生的说法，但欧洲这个时候坐不住了。我们来看哦，这个时候获得大多数人的一个支持哦，欧洲议会通过了外交与安全政策的2个报告，这2个报告当中特别强调台湾与中国互不隶属。哇，以前这个欧洲几乎都是一中政策，没有错。现在是台湾与中国互不隶属哦。然后谴责中国对台持续进行所谓的军事挑衅，强调中国的领土主张没有所谓的国际法的一个依据。那现在很简单，对于整个欧美来说的话，台湾海峡这个叫做国际海域。那对于中国来说的话，就是我在这个地方趁机给你穿小鞋，我要把台海内海化。原因就在这个地方。结果呢，最近呢，大家突然间发现一件事情哦，最近呢，不是金门旁边出现了很多中国的一个海警船吗？菲律宾那边变不够啊。那菲律宾变不够呢，中国的海警回调到整个金门去之后呢，菲律宾的海巡哦直接目视，他们说：天哪，过去是海警现在来的直接是中国海军。直接是中国海军出现在整个南海哦。然后小马可是呢，还在这个时间点呢，对着澳洲媒体说呢。虽然我们菲律宾先说菲律宾的海军真的不强，所以现在日本要借船给他。他说，虽然双方的实力悬殊，但是我们菲律宾的海巡跟军方绝对会用我们最大的一个力量来保护我们的一个渔民。这个是目前小马可是对着澳洲媒体所说的。所以现在呢，金门的冲撞事件可以说是牵一发而动全身。可是这个义夫有一点，我们必须要正视的是中国现在的这个扔头轻过这个温水煮青蛙的这个状况哈。现在呢，这个我们昨天也特别提到，《纽约时报》也特别提出呼吁，美国跟台湾，我们是时候要提出动作做这个一些反制了哦。可是问题是，这个真的有点难哦。我们要如何在避战的情况之下又可以做出反制？你怎么看？当然，《纽约时报》是提到了很多事情啊，包括你说裴洛西来台的时候，302次的越线，到如今啊，就去年就1700多次了啊。所以到底要怎么处理这件事情？当然，纽时的警告是美台啊之间应该是要采取有意义的行为来威慑中国了啊，这是
纽约时报说的啊，纽约时报的评论，那纽约时报同时也提到一件事哈，他说台湾的反应哦，一直前后不一啦，等等啊，是否公开透明的问题。当然，你看到的是中国对于最近发生的事情就说了嘛，扩及整个台湾海峡，包括禁制水域啦等等啊，他们的海警的巡查要常态化，所以中美他们的剖析，你要知道中国的媒体大部分都属中国管制嘛。对，他说大概不可逆啊，不可逆转，不可逆转。换言之，以后就是要来就对了。他们要常态化，那这个问题到底要怎么处理哦？当然。理想跟现实，我一直说理想跟现实是两难呐。当然你说理想、现实，我们有我们的主权问题嘛。当然你维护主权的过程当中，你要怎么做？你要怎么做？包括你的他们的海警船啊、海监船啊，什么不断的进入我们的限制区域的时候，要怎么做？是真的只能单纯的伴航吗？伴航，你记得上一次的海监船伴航了65分钟，你说伴航65分钟后驱离，其实我都不太相信了。驱离65分钟，其实就讲白一点话，中国人现在过来的船，他爱进来爱进来，爱走爱走。那现在最麻烦的一件事情，我们海巡到底要怎么处理这些事？海警船进来你要怎么处理？真的很难。海监船进来你要怎么处理？他们海监船里面配备雷达、配备水炮啦等等的，你到底要怎么处理？它是一个很头痛的问题啊，很头痛的问题。当然，面对这样的常态化，台湾是不是有做好一个冲突的准备？我所谓的冲突，当然海巡跟海警之间要不要做出一个所谓的低度冲突也好，等等，告诉他们说我们会反制的。如果说我们一味的不冲突，就是任你来任你走，那再说什么坚持主权，我都觉得你要怎么跟人民说我们的主权是在维护啊。所以现阶段它是一个很麻烦的事嘛。那时间能不能拖过去？因为3月刚好是中国的两会期间嘛。那两会期间我们都知道，中国的领导层里面，在两会期间都不希望有闹出什么事情来啊。那会不会随着两会期间的越来越逼近，大家可以把这件事情谈个了结？你说主权执法的问题，赔偿是不用说了，道歉也不用说了，这两件事情都不用说了。好，你道歉完了以后，你以后还要执法吗？对，你赔偿表示你有错。你说什么死亡的什么慰问金啊，什么都可以，保险第三责任金啊等等都可以谈。但是你说到赔偿2个字，那是输的一方对认错的那一方做的事。那如果你赔偿，你就是认错了。对，就好像我们有错一样。对啊，我觉得执法的事情、主权的事情，当然我们要坚持的。但是这一个时刻，我们到底要采取什么方式？当然，陈雪生会这样说。当然，我们现在关注的是金门的海域的事情啊。其实，陈雪生私底下也跟民进党在抱怨了，你们不要只关注金门，我们马祖也被围啊，我们马祖也是来得很凶啊，到底要怎么处理嘛？所以。他也是一个蛮困难的事。那陈雪生应该是跟庄瑞雄吧，然后也都讲到说啊，这里面涉及主权的问题，主权当然要维护啊，但很麻烦哦。其实我赞成陈雪生讲，海巡就是要忍耐戒备就好了，因为他就想闹大，我们就不要闹大。陈雪生并没有，我们怎么挑衅？挑衅的不是我们呢。陈雪生并没有说主权不重要，他跟民进党立委在谈的时候也是说。主权是要维护，但是这件事情的确是让马祖也很困扰。
那当然，他这样说，海巡现阶段因为在处理事件上面忍一忍，好，那就不要再有其他事情发生，先忍一忍，把这件事情处理完。我觉得也在现实考量上面也没什么错。莫非说现在我们就要跟中国的海警冲突吗？而且在限制水域里面冲突，如果这冲突下去，大概未来事情也一发不可收拾。那也有人说，我们军方是不是可以在禁止水域上面演习、射击，就防御射击等等？但里面又有一个问题，你军方如果现阶段在事情没有处理好，你介入这件事情也很麻烦。对，所以我说理想跟现实之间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啊，非常麻烦的事情。我觉得应该尽快的，包括我们金门地检，拜托金门地检。当然，他办案，我们也没办法说给你时间限制干什么，一切都讲证据嘛。没错，速度是不是可以稍微再加快，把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部做一个完整上面的调查以后公布？对，就把事实厘清啦。对。因为然后那个中国快艇该做鉴定，尽快的完成，让这件事情有个原貌，有个原貌出来，至少让国际社会上面对于这份报告有理解。OK，有些理解说原来是这样发生的，错不在台湾，然后帮台湾能够被施压上面不断的能够透过发声或者外交要求中国不要太逾越一些分寸了哈。中国最近假借金门渔船的事件呢，哇，是派出了各式船只大举侵扰我国的海域而且派出的船只呢，从海警船到研究船，甚至连无人航母都闯进了以前中国船只绝对不会进入的禁制水域那这个中国现在看起来很明显啦就是要测试台湾的底线啦，而且呢，最好是能够堂而皇之的就把台海内海化了。但是事实上是中国内部呢，现在呢就像一个随时会爆炸的压力锅一样而且呢，为什么会这么讲呢？因为中国现在呢，从中央到地方，这个财政呢已经脆弱到一碰就会垮吗？敏宽，我们说有心要解决，叫做大事化小。那如果有心要来整事的话，这个叫做小事搞大。现在呢，金门事件就是小事搞大。我们现在看中国无人舰，哎呦，中国有无人舰，还真的有。那目前这个无人舰呢，它就到处开着，到处跑现在呢，我们的陈雪生都说了你们就不要挑衅嘛。各位，如果今天海巡遇到3、5渔船都不要挑衅，我再问各位一句哪一天如果说中国的整个所谓的轰炸机还是运输机，突然间那个伞兵从天上掉下来的时候，我们的军警、我们的整个国军到底打还是不打？我还是要强调，我们不是挑衅我们是依法执法。你闯入本来要赶走搞什么鬼到底陈雪生在讲什么？完全都听不懂可是人家这种议员，人家这种立委可以选上好几次好。无人舰根据目前媒体的说法是帮解放军的潜舰在做整个所谓的作战探路。好，这次共军正在为台海的内海化，金门为先。但金门为先现在呢，什么船都来，科考船也来，科考船来很可怕它往下一巡，你整个海底的状况，它通通都知道；往天空一巡，所有的通讯的系统，它也通通都知道。还有整个海警船，海警船出来呢，现在还是小家伙2000吨的。他说：“你们下次再弄大一点的话，他那个12000吨的要来了。”但现在据传，美国有点坐不住了。美国现在有点坐不住了。我们台湾跟美国的海巡那个 Sea Guard 可是有签所谓的互惠协定的，真的扛不住，到时候会怎么样？我们再来看那目前呢，简单的说，这个叫冲突风险会增高。但最近呢，有一件事情让大家觉得有点担心，发生什么事呢？这个是美国最高档的战车，这个叫 M2A2 被整个俄国给缴获了。缴获了之后呢，我们台湾现在要改装，也要买这种战车。结果目前这种战车呢，它的整个内参数据呢，据传俄罗斯都把这些数据分享给解放军，所以中国现在可是捡到了一个大便宜先到这边。但最近呢，美中的关系有点越走越僵，为什么呢？第一个重点是在于美国今年要选举，那美国今年的选举呢，又杀出了一个川普来，状况非常的一个复杂。所以我们来看美国驻中的一个大使，他叫伯恩斯。伯恩斯在接受60分钟的一个专访的时候呢，
斩钉截铁的说，我们不想活在一个中国人占据主导的一个世界。但中国人有办法占据主导吗？我先跟各位讲，不可能啊！想到不可能呢，我们从上到中到下，我们一则一则来说。台湾人最爱去哪？去日本。为什么台湾人爱去日本呢？很简单，日本的人守规矩，日本的道路干净，而且日本上厕所非常的一个方便。他们有很多得天独厚的一个地方，但这个是100多年从明治革新过来教育所造成的。好，我们谈论到教育，就要谈论到最近的中国游客。中国游客去日本，到日本人会怕。为什么会怕呢？日本人说，现在他们已经变成所谓的观光公害了。为什么叫观光公害呢？你来我们日本，拿你的人民币来换我们的日币，来我们这个地方消费，我们谢谢你。但是中国人不守法，那不守法到什么地步呢？他们说那个滑雪滑雪你就在滑雪场里面滑嘛，这个问题不大嘛，你就在公共的一个空间或者是盈利的一个空间。对，很多地方是私人土地。但他们说，这个地方好像不错他们也就进去了。可以这样吗？我问各位私人土地那个不是滑雪场，你可以进去吗？你这个是私闯人家的一个土地，夸张所以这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好，暖包先跟各位说，暖包不能乱丢，为什么呢？暖包里面是金属粉，对，金属粉跟化学物品去做反应之后产生热，所以你戴着很舒服。可是戴完之后它不热了，暖包要整个拿起来要回收。包括台湾要回收，日本也要回收，因为里面是金属粉，很麻烦，是让特病的人他吃下去，这个是有毒的。但重点是，整个中国人去到大日本，日本很冷，用完暖包，他暖包要回收，他不回收，冲马桶。怎么可以冲马桶？我刚好跟各位说，它里面是铁粉，金属粉、铁粉的铁啊，连着混的那叫铁粉，所有的马桶通通塞住。你说饭店跟民宿封不封？当然封掉啊！同样的，他们呢在做整个排队的时候，中国人排队他也排，可是排队的时候呢，他叫他静静的站着，他没办法，恭维就躲下啊。日本人说奇怪了，一整排在排，你就看到那个说话很大声的，然后又说不是日文，你就知道他是中国人。这个叫中国，好，这个叫中国。好，这个是民众我们再来看中国的官方可厉害了，中国的银监会呢最近是劝进。但据传不是劝进是限制。目前的银监会说呢，你们这些所有的自营机构你们在收盘前半小时不准卖股票，不准卖股票。各位，交金也在关门不准让赌客走，有这种事但现在有个麻烦为什么呢？因为所有的自营商，我每天早上钱放出去，我开始买股了，对不对？我到尾盘，我要开始用电脑去收缩，强势的我留下来嘛，不强的我要打掉嘛，对不对？那右起，如果说不让你卖。所以你的太弱留强不能做，怎么办？等死真的只能等死。所以电脑的演算全部死掉了。我今天一整天的交易，对不对？从早上一直走到中午，因为大陆有所谓的下午盘，再走到下午，我就要去把强的留下来，把弱的要卖掉。你不让我卖，我没有办法把弱的卖掉，我没有办法买强的啊。所以呢，电脑演算死掉，量化基金会死一半。各位，官方也这么做，民间也这么做。好，回头来看。最大的问题在哪边？最大的问题在长官嘛。美国媒体就说中国最大的隐忧是没有高知识的国家领导人，带着一群平庸的官员处理着最难的国家难题。习近平据传很多中国的高级的整个所谓的官员说，只有小学毕业，文化大革命流浪10年，拿着农工兵学生进入了清华大学，所以很多时候这个习近平念的稿子旁边还要写注音。他们没有，他们就是要写辅字啊。他们没有注音这种东西，要写辅字。然后呢，习近平下面所有的人呢，学历都不高，一群平庸的官员，所以现在造成什么事呢？问题大了。法国媒体最近说乌云笼罩的天安门发生什么事呢？中国分成所谓的中央财政跟地方财政。去年6月是一个关键的一个时间点，为什么呢？中国的中央已经说了各家的孩子各家报，撑不住了。那为什么呢？窟窿太大。缺口太大，整个中国房地产占中国地方财政，据传占40%到50%。那又起这2年不是房地产断裂吗？对，现在问题多大呢？他们很多西方的媒体去看，天哪，你好不简单起节的好心好意做个医生，去公部门当医生，1个月领120块欧元，折合台币不到5000块。我问各位，日子怎么过？在中国，所以全部欠薪所以我们最近看到那种很多的医生跟护士，一次不是1个几百个人还钱，这是真的。
各位，这是真的。这不是说我们哇，我旁边的人在拍戏给你看，不是，各位，这是真的。但现在各位最大的问题是，金牛去年各位都知道，去年我们有跟各位说过嘛，连最有钱的叫杭州，最有钱的叫广州，最有钱的叫整个所谓的北京、上海等等的公务人员都在减薪。金融人员8大行的整个过去的绩效奖金被抽回来，所以现在估有1/5的公务员会在2024年会领不到薪。那领不到薪是为什么呢？地方财政破产。地方财政为什么破产？没有办法卖地呀。我过去我卖了土地，你去把这个土地盖成房子，盖成房子之后，整个国家一直转啊，现在转不动。所以呢，有钱人情况不对，都在跑，一直移民。很多的民众对未来没有信心。你知道官员在干嘛吗？这篇文章后面写的那句话说，很多的官员无可奈何，只好打牌过日子。各位，一个国家的公务人员、最高领导官员，通通都在对未来没盼望，打牌过日子。这个国家，你说能好到哪里去？我觉得这件事情哈，我先提醒一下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法委员哈，韩国瑜当选立法院长，陈建仁去拜会他的时候，对，韩国瑜跟陈建仁，而且2个人都同意这个观念，就是说，因为现在国会的生态跟以前不一样，所以呢，希望能够福国利民的民生法案优先讨论、优先通过，对，争议性较高的先不动。陈建仁当天是给他很善意的回应啊，说对，行政院目前的想法就是福国利民的民生法案我们先过，那至于政治性比较高、争议性比较高的，我们就暂时先到时候再看嘛。好，现在是行政院没动，现在是国民党跟民众党加起来要动。对，这件事情严重的程度在哪里？其实2大层面，一个层面是健保的问题。健保问题其实这几天大家讨论很多，我就不再赘述哈。医生跳出来是因为健保问题，因为他们在第一线的确遇到很多这样的情况。好，另外一个其实是比较国安层次的问题。国安层次的问题，我先讲。这2天国民党跟民众党的一部分人，特别民众党这个是用党团用政党的名义讲说，住在台湾的这个认同台湾人都叫台湾人哦。我觉得你不用去搞这种逻辑错字跟感情勒索。请问台湾现在有没有歧视任何外国籍的配偶？我讲外国籍包含中国跟其他国家，其实没有哦。对啊，我们给他公平的待遇哦，所以我们本来就认为他就是台湾人，没有问题啊。好，为什么我讲说这国安层次的问题呢？其实现在你如果还有另外一个，他们就喜欢说诉求公平，那为什么外配4年，中配6年？好，你要公平，大家摊开来讲公平。台湾其实我们对中配除了他取得身份证的时间比较严格之外，其实其他的条件都比其他外国籍配偶宽松你知道吗？中国籍配偶他一旦跟台湾人结婚之后，他就用团员的名义到台湾，来台湾第1天你就可以申请居留证，而且是永久居留证可是外国人，非中国籍的配偶，他即使嫁了或娶了台湾人，他来台湾的前3年是依照入出境移民法的规定，他不能拿永久居留权，他只能拿居留，也就是半年，你半年要离境1次，到第3年你通过移民的考试测验之后，第4年申请永久居留权，申请完之后满4年之后，你要宣布放弃你原来的国籍，才可以正式拿到身份证，这是外国籍的配偶。但是中配不用，他结婚第1天到台湾团圆就是永久居留而且他虽然他是6年才规划，但是他规划第一个他不用放弃中国籍他只要放弃中国户籍。第二，他不用经过移民的考试那你说对中国籍配偶我们有歧视吗？没有啊。那你如果说中配改成4年，那外配讲，那为什么我们前3年要跟他不一样？我要比照他，我第1年我就第1天我结婚了啊，我第1天我就要拿永久居留权啊。对啊，对啊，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说健保都不是问题，因为他们只要在台湾住半年，通通可以有健保，不管中配或外配都一样，在台湾只要住半年都可以有健保，而且他如果在台湾有工作有雇主的话，你上班第1天雇主就帮你投保，所以他们的医疗可以得到很基本的照顾，没有问题。第二个，中配更优待的就是王定宇讲的，对呀，依亲。可以依亲来台啊。当他取得身份证之后，他70岁以上的父母跟他前婚生的12岁以下子女，通通可以依亲来台湾。对啊，而他们来台湾就可以享受台湾的健保。
没错，住半年之后就可以享受台湾的健保。不过这也是医生他们比较反对的原因。请问外配可不可以？很抱歉，外配不可以。外配的父母亲或他们不管几岁的子女，他们来到台湾就是拿一般的签证，180天你就必须离境，而且你在台湾要医疗的话，很抱歉自费。或是你保你原来国家的医疗保险，如果有海外支付的话，所以你说有没有公平？如果要公平，大概敲后边会使。要修法可以，大家一起来修。敲后边，中配要取消，要放弃中国籍。你要规划要放弃中国籍，看你要怎么样嘛，对不对？好，国安层次的问题很简单的道理，你看看香港，你看看新疆，看看西藏，中国最喜欢用的一招就是洗人口。对，洗人口。我大量移民汉人进去，现在的新疆跟西藏汉人已经比维吾尔族跟藏人多了。香港现在正在发生，而且香港还有一个非常特殊的情况，是因为香港跟中国太近了。很多中国的父母他希望小孩出生是香港人，到香港去生小孩，搞到香港人自己要生小孩，妇产科医师排不进去。然后呢，看个病挂号，因为中国靠近东南沿岸的地方，他喜欢到，因为毕竟香港医疗水准比中国好嘛，他喜欢到香港去看病，所以叫香港挂个号至少等半年以上。你希望变成这样吗？好，国安层次的问题其实还有很多。你现在看的是健保，现在看的清洗人口，还有一点投票权。对，还有投票权的问题，你知道吗？现在现在台湾的中配大概有36万人。好，有36万人。如果变成4年的时候，等于是他们变成拿到身份证就具有投票权的时间会缩短。那这个会不会造成一个诱因？如果再加上中国如果有计划的，对，那你真的我跟你讲，不用多100万足以影响选举结果。赖清德今年才赢侯友宜不到100万票，100万就翻了。对不对？好，你说有没有台湾？因为我们跟中国之间的关系真的太特别，所以我们对中国，而且中国一天到晚说要并吞台湾。他最近金门海运那个事情，国台办今天告诉民进党说，你承认9二共识就可以谈啊？请问这件事跟9二共识有什么关系？对啊，一条主那是9二共识一改你拢的吗？所以他有特殊的企图，所以我们对于中国籍的人。配偶也好，或者是说你要规划也好，都会有比较特殊的规定，而且他们适用的法律是不一样的。外配在取得永久居留权之前，适用的是入出境移民法，然后要规划是依照国籍法。可是中配从头到尾是用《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所以适用法律不一样，自然规定不一样。那我再讲一个，你说这样子是不是违反朴素价值？台湾是不民主？其实不是。我举美国例子就好。美国民主化200多年，选过200多年的总统，你知不知道美国宪法规定，不是在美国境内出生的不能参选总统。所以奥巴马当时第一次选总统的时候，为什么很多人讲说啊，你肯亚出生，你根本没有参选资格？奥巴马还专程跑到夏威夷去拿出生证明。对，那你说美国不民主吗？这么200多年来，有没有人想过要改这条宪法？没有。因为这是他们国家的安全的顾虑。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觉得好了，国民党、民众党。不是，我觉得更有趣的是，你说国民党争取，我们可以想见啊，连民众党也要来飙车，是怎么回事？我更好奇啊。黄国昌，你支持吗？你当初你是怎么出来？你不是反中出来的？来，我告诉你哈，民众党变了。你想想看，变了。你忘了徐春英吗？明明不合资格，放话要提名他当不分区哦。你忘了桃园那个后来被收押那个区域的立委那个马志威？对啊。民众党现在已经比国民党还红了。还两岸一家亲，所以国民党应该高兴，以后红帽子不是只有你们戴，2个人共同戴一顶帽子，2个党共同戴一顶帽子。好，黄国昌来帮你复习一下，可能你贵人事忙健忘。2019年的时候，黄国昌当时还是立委，当时国民党的黄昭顺跟严宽恒等人提了一个案，就是要放宽这个相关的规定。黄国昌当时是怎么骂的？黄国昌当时是骂的，对，他说这么离谱的案子，我要提案把它撤销。后来呢，黄昭顺他们大概自己觉得这个反弹力量太大，就把它撤案了。黄国昌还很嚣掰，你看我还没提案，他们就自知理亏，就偷偷摸摸就撤掉了。好，黄国昌，我就等着看你，到时候国民党如果正式提案找人联署的时候，联署的名字上面会不会有黄国昌3个字？没有，民众党现在也要支持啊。对啊，那黄国昌，你敢不敢出来挑战柯文哲啊？柯主席不行哦，这太离谱了。我当年反对哦，但是我跟你讲，黄国昌会赞成，因为你千万不要低估黄国昌在权力跟个人私欲面前改变态度的速度。
哦，选委怎么看啊？哦，这个朱立伦讲说，这个我们应该公平对待这个中配哦，我们不应该歧视。我们有歧视吗？那现在如果说把这个中配的这个取得身份证的时间6年缩短到4年哦，那到底会造成一个什么样的这个影响哦？当然，这个民进党现在是说，我们现在是两岸是对立的状态嘛，所以这个时机点，国民两党国民党跟民众党要提这个案子哦，到底是不是个适当的时机？您怎么看？我发现现在对这个议题三党都是用简化的方式找自己认为对的方式或者说辞来说服老百姓了哈，可是根本都没有讲到问题的重点，你知道吗？国民党跟民众党现在说我要进行一个福国利民的民生法案，他觉得这个陆配有关于陆配的权益呢，而且生的小孩的总共就是有100多万人呢，这个100多万人口的话，你觉不觉得这个很重要？他觉得重要嘛，所以是民生法案呐，福国利民嘛，对不对？对。那可是民进党呢？他很简单的就把规划说，这个叫做高度争议的政治法案。他用政治性来解释这个问题啊。可是你看，我就跟你讲说，他们现在想的都是自己心目中想的一个问题，只看到他们想的那个问题点而已啊，没有看到这个问题的全貌。讲到健保这个东西的话，今天中央健康保险署长那个石崇良也出来讲嘛，对不对？现行的健保法规定陆配取得居留证明文件后，6个月。你才可以加入健保，对不对？跟你有没有取得国籍无关，你只要居留证明文件取得开始6个月以后，你就可以开始加入健保。那人家质疑的是在哪一点？在依亲这个部分呐。那依亲的部分的陆配取得国籍来，那个父母如果循依亲的方式来台，对不对？你如果入籍之后，健保法第8条规定，除非你受雇。是受雇这2个字，就是一个漏洞，对不对？好，那不管先不管这个是不是漏洞，你说要6个月的居住事实才可以加入健保，可是我跟你讲现在的规定说你依亲来的话，停留可以多久？1到3个月，你接下来可以延长，但不得逾3个月，所以3个月再加3个月，最多6个月，你没有6个月的居住事实，你怎么加入健保？你要出境了嘛，所以这个有没有关系？而且它另外还有一个规定，就是说。你依亲来的话，你如果父母超过70岁以上，你可以申请并居。那这些人口1年可以批准几个？60个，对不对？60个人，不论你取得什么东西，那个国籍与否，对不对？你投保健保都还要住满6个月的事实嘛。那我就讲说，这有可能吗？对不对？有没有可能拖垮健保？某些有可能啦。可是这次反弹，很多人都是医生在喊。为什么医生要先喊？你知道吗？因为我们现在健保的那个总额预算编列大概7000多亿啊，7000多亿就是一个固定的钱就这么多钱那你所有的医疗行为费用就是7000多亿，看病的人越来越多，对不对？那倒霉的是谁？倒霉的人是医疗人员要买单嘛，对不对？我本来一个医生看80个人，会使提8000块。今麦我爱看100个人，才提8000块啊！对不对？所以当然反弹的是医疗人员第一个反弹嘛。所以讲说这个问题都不是问题啦。你今天讲的话就用很简略的方式告诉大家说，你看健保会不会拖垮？我们会不会洗人口？问题是你看我刚才解释了之后，你觉得有可能吗？不可能啊！那问题在哪里？我看到的问题是怎样？我们现在只有陆配它是可以依亲。而且可以不需要放弃原生国籍就是说你来的时候，我们现在只承认户籍，不承认国籍嘛，对不对？所以你可以不用放弃大陆国籍。所以就跟你讲说，这个对于其他外配来讲，这个平等平等公平原则就是有问题嘛。王定宇就讲嘛，对不对？所以这才是有问题。对，问题就在于这边呢。为什么你要帮陆配开一个方便之门？其他外配不一样吗？我就跟你讲，今天陆配来，你如果把它视为一般外配民进党我想他也不会反对啊，对不对？你如果是认为说这是国与国的关系的话，那你中国大陆中国不就跟越南、菲律宾、什么印尼完全都一样吗？都是一样，要么就一样啊。对啊，完全都一样嘛，对不对？你就不用去。没有取消依亲的规定，或者不需一定要放弃那个原生国籍嘛。所以我是看到的问题是在哪里？你今天国民党，你现在跟民众党抢着要争这个功劳，就是我要开放，对不对？我6年变4年了，这是外功劳，对不对？我讲过，这100多万，包括陆配跟他的子女的话，加一加几年之后，搞不好都可以投票啦。你投票了会不会挹注你们？对
对不对？他们想到的就很单纯，就想到这一点。但问题是你今天好强制修法，说把6年改4年，你有没有想到背后的问题？你今天还是帮陆配，弄下了一个特别的标签在那边，你没有帮他这个标签撕掉啊？你只急着要推案，所以我觉得我看到的是这样，你接下来的配套措施有没有？像我说实在，当初民众党提出那个徐春英当不分区立委的时候，大家都在讲嘛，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里面就有很多问题已经过时了，而且不符合现况嘛。那你为什么不一并把那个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进行一个通盘的检讨，对不对？那你国民党跟民众党不用只急的说我要把这个推出来，推出来之后，我现在要观察的是说你们你们两党推出这个法案，对不对？那有没有其他的配套措施？还有其他相对应的修法的规定嘛？如果没有，你只光推这个的话，我也不会赞成啊，对不对？你的那个民进党如果现在还讲说，现在尤其那个林子伦讲说，没有修法的规划，由于两岸目前处于能在对立的状态，我只很想问一句话：两岸什么时候没有对立状态？你如果只是因为对立状态，你就很多事情你就闭着眼睛不想去处理的话，我是刚刚这块看守内对了也对了，因为他们现在是看守内阁，他也不想大张旗鼓做很多东西的。国中区接下来丢给赖清德，我还是讲那句话，赖清德520就任之后，说实话，他真的是千头万绪就得代志都爱出力耶所以面对国民党现在要提出这个议案的话，要怎么样去应对？我觉得新内阁跟赖清德应该给新内阁有一些指示才对，否则的话，你接下来这个问题卡在那边，是没法度，还是一个政治攻防。